毫不夸张啊！我以前出门都是这样子，一个充电宝加几个数据线，因为要配不同的手机什么的。这个充电宝之前这个加，现在这个加，而且人家是自带4个限制的，不管你是什么手机，它都可以充。唯一有点不好的就是它没有多少库存了，因为商家他准备搞一个新款了，这个剩下的就处理了，而且它这个啊。用完了还是可以当一个数据线的，你插在哪里都可以充着用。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它这个是2万毫安的，而且人家带个手电筒的，看到没？还挺亮的。这个功能，这个使用感受，这个价位，如果你刷到还有啊，像你经常出差啊，或者是偶尔出去旅游啊，都买1个2个，特别划算。